恶意抢注国外零冰墩墩等商标，国家、国徽、国家知识产权局今天发布通告，依法打击恶意抢注冰墩墩国外零等商标注册，国家知识产权局依据《奥林匹克标志保护条例》商标法第10条第1款第项等规定，对第4125,3500号谷爱凌等426,996号雪墩墩、第3800,7,10,1,198号谷爱凌等43件商标依职权主动宣告无效，据了解，国家知识产权局高度重视冬奥会和冬残奥会知识产权保护工作，并持续深入开展打击恶意商标注册专项行动，先后对北京2022、北京2022年冬奥会会徽和北京2022年冬残奥会会徽等予以特殊标志保护，对北京冬奥组委申请的冰墩墩雪绒绒等予以商标注册保护，对其他事格主体申请的谷爱凌等冬奥健儿姓名商标予以注册保护。然而，2019年以来，少数企业自然人以谋取不当利益为目的，将北京2022年冬奥会和